今天分享一道小炒藕片的家常做法，这样炒出来的莲藕清脆爽口，好吃又下饭。准备一块莲藕，削去外皮，去皮之后清洗干净，再把莲藕切成薄厚均匀的片，厚度大概2毫米左右。切成片后，再像这样切成小块。切好后放入盆中，加入清水浸泡10分钟，撒入食盐，加一点白醋，这样可以防止它氧化变黑。碗中放入2勺生抽、1勺蚝油、1勺食盐、半勺白糖、半碗清水，搅拌均匀。再来准备半根胡萝卜切片，青椒切小块，木耳温水中泡发。再准备一块猪肉切片，大蒜切片。水开下莲藕焯水，焯水1分钟后控水捞出，放入凉水中过凉。再把胡萝卜和木耳放入锅中，烫30秒后捞出。起锅油热后放入肉片，炒出猪肉中多余的油脂，一直炒至微黄。加入蒜片，快速翻炒，炒出蒜香味。再加入1勺料酒，去腥增香。然后放入藕片、胡萝卜和木耳，开大火快速翻炒均匀。翻炒均匀后加入青椒，倒入料汁，继续大火翻炒均匀。翻炒1分钟后就可以出锅了。美味的小炒藕片就做好了，清脆爽口，好吃下饭。喜欢你也试试吧。